盘点明星在红毯上的尴尬瞬间。孙妍霏走红毯时美甲片不小心掉落，全程笑容略显尴尬。哎呀 ，Cici 今天的这个粉红色的呀，怎么了？什么掉了？这是什么道具？是首饰吗？戒指掉了，美甲掉了。我的天！大迷糊热巴走红毯时弄丢半只耳环，据说这副耳环价值在上百万左右，听着都肉疼啊。哈哈，热巴少被扣工资了吗？邢飞在红毯上假发片当场掉落。邢飞这惊恐的表情也是没谁了，而老一肖直接化身为滚筒洗衣机。李佳航表示，上一次这么无语还是在上一次，当周冬雨自信满满的走上红毯时，鞋子和他必须要出圈一个。导的电影《山楂树之恋》，山楂树之恋，然后饰演的角色也是非常受到喜欢，同时呢，他也是被誉为我们新生代的。这波单方面宣布是周冬雨的鞋子赢了。